那这些图片的话，就都是用那个，这些图片的话，就都是用那个 Tableau 那个做出来的。哦，那我们像这个是标题，就是文章标题，然后下面的话就会有一些 caption， 就是有一些简单的推销文。哦，这是标题什么什么的。比如说我在那个粉丝页去 po 文的时候，我就会把这张图 po 出去，然后下面的话就会多加一些文字，然后这个图片的话就会吸引人家来看，吸引人家来看，然后这上面的话就会有这些讯息，能了解吗？所以我用那个做的话就非常快，我用那个做的话就非常快。182，对啊，像这些都是，就可以省下很多时间了，都是。像这个就是用这个的话，就是用那个Photoshop 影片来做的，Photoshop 影片做的，那做出来也没有比较好看，啊，我下的话，这就是一开始的那几层，后来我就找到这个，后来我就找到。对啊，后来就找到这种，就还蛮不错的。那实际上的话，网站有很多文章都是在讲，很多文章都在讲这种东西。有一些社团，实际上大家可以去加入的，有关于一些那个网络行销的社团，大家可以去加入，因为里面有非常多新的东西可以用。像这篇文章，到时候这篇文章应该也有放到那个社团的那个网教室里面。对啊，像刚刚讲的那个 Tableau 是其中一个，那这篇文章就整理了10个，对啊，是10大套，还有4大免费的，4大免费工具，有很多。还有制作举案的动画，这边也有，还有封面图，反正有很多，到时候对啊。裁切，名账号的线上修图软件，这也是类似的，我会把它整理在上面。这也是一样的，看一下啊，虽然我还没用过。这还没研究，等一下再多少点多少？对，干嘛？好，算了，看一下。好，反正这边的重点就是说，那个就是上面讲的，就是我们在发文的时候啊，就是要知道有很多工具可以来使用，有很多工具来使用，所以你们回去在做的时候啊。再把它画大一点，老实讲，那个各位在群组里面 po 的那些行销文，我一个都不想点进去看。
啊，有的人就只有丢网址出来，都没有解释，好像是你哦，对不对？不是你啊，是你，对，都没有文字，对不对？有啊，是写在里面呢。对啊，所以我不想点进去哦，所以我也不想点进去，知道吗？哎呀，所以你们这次回去每天在做的话就是这样子，图片这个，那图片的部分的话可以，就像刚刚用的那个小工具也可以啊，那个工具介绍很多，你们可以自己去运用哦，没有不是说我讲什么你们就用什么，不是这样子哦，反正重点是要能够卖出去，要卖得多，营业额高，这样才是重点哦。这样嘛，对不对？好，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一些文字。所以刚刚讲的那个图片呢、图片那部分的话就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对不对？哦，利用刚刚那个 Pablo 这个东西的话来做出来的那个图片的话就比较容易吸引人家再往下看，对不对？刚刚我也讲得很直白的，如果你们现在 po 在上面的，我一点都不想看，是真的啊，是真的，所以之后你在 po 的时候啊，就是图片这个要做，这个要做。你可以用刚刚讲的 Pablo 做也可以，用 Photoscape 做也可以 ，Photo Impact、Photoshop 做都可以，这样子你做出一个主图过来更好，这样子。反正这个东西是为了要把东西卖出去哦，不是说为了交作业的，对啊，因为你这个东西，比如说我们以时间上。我们剩下3次上课的机会嘛，就是这礼拜、下礼拜跟下礼拜，然后礼拜1、礼拜2算一次的哈，礼拜1、礼拜2算一次，我剩下3次的上课时间而已哦，所以至少在这段期间因为你做一个，你做5个、10个的话，基本上的话是没有什么感觉哦，但是你只要累积到那个50个、50个、100个的时候的话，就觉得省很多事情。省以后在行销的时候，这个就省很多事情。一个是你已经有素材了，如果说你产品都是一样的话，你已经有素材了，就会省很多事情，因为这些东西你是可以重复使用的，你加敏感可以重复使用的，所以为什么我的东西都存？刚给大家看的那个地方是图片，旁边就是文字档。旁边就一个图片在这边，一个文字在那边，实际上那些东西是我在重复使用的。我大概有400-500篇在重复使用，我有400-500篇的资料在重复使用这样子，所以这个地方也是一样，你做5篇10篇是看不出来效果，但是你在长期在用的时候，假设说你这些东西你有50篇在手上的时候的话，你就很厉害了，比如说你到你去参加人家的社团 po 一篇，不用 po， 不是用 po 的，就是用回复的。你回复在人家讨论群的下面那边，用这个方式去回的时候，人家是会对你印象很深，对不对？对啊，这是很实际的所以那50篇，你可能今天 po 10篇在10个，你一天 po 10篇 po 在10个那个社团里面，5篇的话就会有就可以 po 很多这边10个社团，那边10个社团，这个10个社团，你每个社团只 po 1篇就好了，这样子。那一篇文章。一篇这个东西的话，可能我们讲少一点好了，有10个人看就好了。累积出来的话，你5天的话，可能就有500个5000，要多少？就乘以5乘以10，这样再被人家看的那些就是不用钱的流量，那些都是不用钱的流量，这是省钱的好方法。你不做这个的话也可以，就是去买广告。你不做这个的话就是买广告，这样子我这2个都有，我是2个都有这样子，所以你们回去的时候就是做这个，图片出来，文字出来，网址出来，这样子，这样了解吗？可以了这个东西比建立社团、建立粉丝页重要多了，
然后养成习惯更重要，坚持下去更重要，有计划的话也很重要，这样子反正就是，反正就是很简单，就是东西，有靠这个东西就可以赚钱了。你知道，一个月10几20万，就靠这个。啊？怎么硬做？就是你要去做啊，不是这样，你要先去做，你要先去做，才会知道怎么样你才会知道你想要怎么运作。好，大致上先这样子哦。那明天的话，我们就讲那个粉丝页，我觉得比较好玩啦，那个社团就不好玩。粉丝页明天讲的粉丝页比较好玩，也比较实用这样子。好，那回去好好休息。这个地方今天就算一篇了今天就要破了知道回去熬夜吧。回去开始熬夜了